妈，吃饭了。好，今天张真给的海鲜我没做，家里还剩的还有鸡翅嘞。管其他都行。妈，你咋知道张真给的海鲜是有求于我们的？给好处不要求回报的，赚人少。是的，妈。这也算一桩好事，浪子回头金不换。就算啥都不送，咱有这个继父也得帮他一下。妈，你说的对。啥？哎呦，你快吃饭吧。妈，你看我做的可好吃。